名男子脱掉上衣跟另一人快走往前求救，原来他们被尖锐物品刺伤，请 KTV 工作人员协助止血。徐姓男子右手背跟背部穿刺伤，古姓男子左手腕撕裂伤，两人求救时一路滴血，沿路都是血迹。救护车到场，辖区远警也早一步到了。这两个人是朋友，27号凌晨跟另外一位翁姓男子三个人唱歌喝酒到天亮7点多，准备回家。翁姓男子先结账，但一开始说好各付各的，却出现纠纷，在停车场大打出手。消费时限呢，但是从凌晨12点开始到早上。那消费的金额大概是5000多块，初步了解应该是喝酒，就钱的部分可能是没有拿到，然后造成发生一个争执的主因。是我们是拿刀子吗？疑似刀子，因为双方面都有喝酒，所以还不明白说是不是真的是因为刀子，但是确定是有一个尖锐物品。三个人一起通宵唱歌到天亮，却因5000多块有人疑似挥刀伤害，两个人被救护车送医，警方电话通知疑似挥刀的翁姓男子告案，结果他说我的手也有受伤，我在医院治疗中。酒后冲突的三个人分别又到同一家医院救治，最后通通被带回派出所。在双方还没有人提出伤害告诉前，原警要先依涉违法送办。 TVBS 新闻将军彦宏采访台中采访报道。请支持一个专门报道国际新闻的全新 YouTube 频道 TVBS 国际 Plus， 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请订阅并开启通知小铃铛。